要制作 Quizlet 单字库，首先进入之后，找到 create a set， 建立一个 set， 建立一个单字库。Okay, set title， 输入你的标题。比如说，我输入 lesson one。Okay, 然后下面 description， 看你要不要讲内容都可以。Lesson one。那 visible 呢，就是让每一个人都可以看得到，或是 just me， contain classes， certain classes， 某些班级或是有藏密的。Okay. 那 editor 是编辑者，这边有一个快速的方法，就是 import data。那你进到 import data 之后，这边都可以不要管它，这边有 copy and paste your data。那这边呢，你可以事先以 Excel。先把英文跟中文建立起来，那建好了之后按右键复制，然后直接到这边按右键贴上，那就有英文跟中文，那再按 import， 好，那就整个输入了。那如果要，那这边还记得要选 choose a language， 像这边是英文，左边选好 English，右边选好中文是 traditional 繁体中文， OK， 好，那这样就是完成了一个单字库。那我们可以把单字库输入相片，那就这边 add image， add images 打勾勾， OK， 那我们就必须图示要一张一张找，比如说 number one barbecue， 我们可以先 search image， 那 upload image 必须要输入，就是有付费的才有办法 upload。Okay, 那我们就可以直接在这边选，那你可以找看看哪一个你最适合，觉得最适合这一个 barbecue 的，好，然后点下去图就出来了。OK， 像stand bun 也是一样 search image， 那你可以想一下看一下哪一个是最适合的，可以选好图片，可以再来 stack。 OK， next one， oyster omelette。OK， 觉得这个还蛮适合的，你就点下去。好，这样就完成了。那我们就按 Save， 你也可以再增加或者上下移动，可以把这个图这一题上下移动，它就会换顺序了。OK， 那第五题没有，我们就可以打叉叉。那你也可以再增加，然后呢 ，OK 了，我们就按 Save 储存。好，储存好了，这边就可以进行上课的教学。我可以再按 Fresh Cards， 那这边是 Board Sign， 中文的时候让呈现烤肉，让学生念 Barbecue， Steamed Bun， okay, Oyster， 那可以让小朋友去练习。那我也可以选英文，那 学生知道猜猜看中文是什么。那上面还有另外的 Skater 是翻翻牌的活动，你按 Start Game可以让小朋友对对碰 ，oyster omelette， steamed bun， OK， 那可以让小朋友去比速度 ，OK， 以上。